这份婚书是沈念的，嫁到城里顾家；这份是锦绣的，嫁到龙王岭秦家。妈，我不嫁！龙王岭可是出了名的穷山沟，顾家可是在城里，凭什么？我不干！这婚事20年前就定下了，你不嫁，我这张老脸往哪搁？让姐嫁，顾家我去嫁，我们俩换。叔婶，顾家的婚事是我爹临终前给我定下的。沈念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吃我们家的，住我们家的，这点小事都要计较，你真是白眼狼！婶儿，我7岁到你家，洗衣做饭、喂猪、缝布内，一样不是我干的，我没吃白饭。堂姐，你做粗活做惯了，去山里正合适。再说了，你都没进过城，嫁去顾家不让人笑话吗？我这是帮你。就这么定了，沈念嫁秦家，锦绣嫁顾家。明天我就去给2家回话。爹，你要是还在，不会让他们这样欺负我的，对不对？算了，都怪我命不好。人最重要的是学会认命。逆子又去赌，你是不是要把这个家败光才甘心？都要成家了，你就不能收敛点？一个乡下丫头也值得你们这么大惊小怪？娶回来不就是干活的？阿言，沈家回话了，说是那姑娘愿意嫁过来。我听说她妹妹嫁到城里了，那咱们就对她更好，不能让她觉得嫁到山两就低人一等。娘，我这就上山，多打些猎物，把聘礼备齐，这几天就不回来了。行，你去吧，家里的事儿娘张罗。妈，你看我这耳环好看吗？好看，好看，我闺女戴什么都好看。那当然，我嫁的可是城里的人家，以后吃商品粮，住楼房，可得把派头做足。哟，姐，你就穿这个嫁人啊？这衣裳都打补丁了，知道的你今天是出嫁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要饭去呢。嫁到那山沟沟里，以后是不是连肉都吃不上？还讲究什么？接亲的来喽！你看，这是顾家送来的，这么多东西！哎呦，我的乖乖，顾家这是下了补本了。姐，你嫁到山里，怕是连个像样的木箱子都见不到吧？阿念啊，你也别眼红，你命不好，就算是你嫁到顾家，人家也不见得下这么大的血本。这还是我们锦绣命好，福气大。就是姐，你那穷的叮当响的未婚夫怎么还不来啊？不会是彩礼太少，不好意思了吧？哟，秦家来人了，空着手也好意思？谁说空手？这些聘礼是我秦家送来的，全是给我媳妇儿沈念的。你说啥？这是你给沈念的聘礼？不可能！你一个穷猎户，送得起这么多好东西？这是我媳妇儿，当然我不对她好，对谁好？沈念，你别得意，顾磊可是城里人，你这些山里的东西有什么了不起？我的聘礼只会比你更多。哪个是我媳妇儿？这顾家怎么空着手来的？就是啊，你看人家龙王岭那个，可东西送了一大堆。你们懂什么？人家城里人讲究的是体面，不像山里人土里土气的。姐夫，你就让我姐骑牛去你家？这年头谁还坐牛车嫁人啊？山里路陡，只能委屈你做这个了。我垫了垫子，不硌的。这是第一次有人这么细心的对我，连做什么垫什么都替我想到了。谢谢，我不委屈的。沈念，你别得意，等我进了城，住上大房子，你就在龙王里吃一辈子苦吧。走吧。这就是我儿媳妇儿。婶儿不妈，哎，好闺女。结婚怎么能穿旧衣裳？来，这是妈亲手缝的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这是第一次我没有穿破衣服、旧衣服，而是有了一件属于我的新衣裳。哎呦，闺女，你哭什么？你看看你，早说给你媳妇儿在镇上买套好衣裳，我这自己缝的，手艺不好，没事儿，不喜欢咱就不穿。赶明让阿眼去镇上卖山货，带着你去，你想买几套买几套。不是的，我不是嫌弃，我从来都没有穿过这么好的衣服。那就穿，一会儿欢欢喜喜拜堂。
一拜天地，二拜高堂，夫妻对拜。这就是你家？一个乡下丫头能嫁到城里就不错了，还挑三拣四。没事，好歹是城里，肯定比沈年那个山里强多了。阿念，快坐下来吃饭。今天你进门，妈特意做了几个菜，你尝尝。在沈家，我只能捡叔婆的剩饭吃，从来没吃过这么好的东西。发什么愣？赶紧坐，多吃点儿，看你瘦的只剩一把骨头。这是第一次，有人特意给我夹菜，让我吃上热乎饭。阿念，咱家不算大富大贵，但吃喝不愁。往后你想吃什么，尽管跟妈说。你的房间阿然早就收拾好了，被褥全新，炕也烧热了，夜里不冷。谢谢。不用谢，应该的。快吃吧，别等菜凉了。真好。泡泡脚，走了这么远的山路，腿脚容易肿。我自己来就行。别动，水烫。在沈家，从来没人管我累不累，疼不疼。可他第一次见面就这般待我。你睡地上？你睡床，地上不凉，我习惯了。阿言，谢谢你。不用谢，睡吧。以前在沈家，我盖的都是旧硬破被，冬天漏风。我本以为嫁进山是火坑，没想到过上了我这辈子最快乐的日子。妈，我帮您搭把手。不用你忙，先把这个吃了。你身子弱的好好补。阿眼皮糙肉厚，喝点粥就够了。在沈家，鸡蛋从来都是留给弟妹，我从来没吃过一整碗蛋羹。快吃，凉了就不好吃了。好吃吧？妈特意滴了香油提味儿。特别好吃。原来被人放在心上，被人疼着，是这样的感觉。沈锦绣，都几点了还睡？妈，这不是才6点吗？6点？你是来当媳妇儿过日子的，不是少奶奶享清福的。我们家可不养闲人。妈，我不是……赶紧起来做饭。你爸要上班，蕾蕾等着吃早饭。嫁过来第一天就睡懒觉，传出去还以为我们娶了个祖宗。这跟村里骂媳妇儿的老太太有什么区别？我昨天才穿金戴嫁过来，怎么今天就要给人当牛做马？没关系，好歹是城里，比山里强。沈年说不定还要上山砍柴呢。什么东西，难吃死了！我第一次做，可能盐放多了。不吃了，我去麻将馆吃。顾丽，今天还要回门，我妈等着咱们。回什么门？你自己回去，我忙着呢。可新媳妇回门，女婿不去，我爸妈会……那就别回了，少废话。妈，爸，你们看他。怪谁？自己没本事，连个男人都拴不住，还有脸哭？粥糊了，鸡蛋咸的齁嗓子，是人吃的吗？蕾蕾不乐意在家吃，还不是你作的？男人在外面有事儿，你拉人家干什么？真是不像话！赶紧收拾桌子，下午把家里的脏衣服洗了，堆那儿像什么样子？不知道的还以为咱家媳妇是懒鬼。这就是我想嫁的城里人家，吃商品粮，住楼房。妈，我受不了了，顾家就是个火坑，顾磊天天往外跑，他那个妈恨不得把我当丫鬟使。我要回来，我不在顾家待了。胡说什么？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，哪有说回来就回来的？那顾家根本不是什
什么有钱人家，破房子，连个像样家具都没有。他爸他妈抠得要死，我连肉都吃不上几口。嫁都嫁了，还能怎么办？当初不是你自个儿抢着要嫁的。城里的日子再差，能比山里差？你那个姐姐嫁到龙王岭，那才叫真惨。走，妈带你去看看，让你知道知道你姐姐过的什么日子。看完你就知道，你在顾家那点委屈根本不算什么。好，我倒要看看她沈念在山里过的是什么苦日子。歇会儿，别晒着。我不累，妈说这批药材赶着晒，后天镇上有人收。脸上有泥。阿染，这片天麻怎么比别的都大？野生的，深山里找到的，长了好些年。野生的和种的有什么区别？野生的要药效好，价格翻2、3倍，不过难找，有时候进山好几天也碰不上一株。阿念啊，你发现没有？发现什么？阿衍这几天话变多了，以前闷得像块石头，你来了之后，3棍子也能打出个屁了。妈，我说的是实话，你看你还脸红了。这才几天，我好像已经不想离开这里了。妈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沈念穿着上新衣服了，这不对吧？秦家不是穷得叮当响吗？你们来做什么？哎呦，阿念，婶子和你妹妹来看你了，这才嫁过来几天，就不认识娘家人了。婶子，锦绣，进来坐吧。姐，你这日子过得比我想象的好多了嘛，我还以为你在山里啃树皮呢。托你的福。哟，这衣裳是新做的。阿念，到了婆家倒学会打扮了，小心被人看见了，说你结婚了都不安分。他婶子，儿媳妇穿的体面，我当婆婆的脸上也有光。这衣服是我给我儿媳妇准备的，谁敢说半个不字？那是，亲家母有心啦。穿的好有什么用？这深山老林，连个像样邻居都没有，天天跟这些破草药打交道，姐你不觉得憋屈吗？我觉得挺好的，婆婆对我好，阿叶也对我好，这里不比城里差。他在这里不会受委屈。我没大本事，但我家阿念在我这儿，想吃啥吃啥。他婶儿，你们可以放心了。凭什么？凭什么我在顾家被婆婆和公公骂，顾莲还不回家，沈念却在这里被人当成宝？山里就是山里，永远变不了城里。姐，你别得意，迟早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他婶，你们远道而来就是为了说这些，还怪关心我儿媳妇的。那是当然了，念念可是我侄女，供她吃穿这么多年养大的，哪有不疼她？疼她？阿念这手在你们家干了多少活？还有她嫁过来那身红棉袄洗得发白，袖口俩补丁，这就是供她吃穿。那她胳膊上怎么没肉？看她瘦的，你们家养成功的。你个外人少管！阿念爹妈死得早，没我们他早饿死了，他该知恩图报。你们秦家一点礼数都没有，对我们家都没个好脸色。我去村里说。去说，让村里看看沈家怎么对闺女的，吃的比鸡少，干的比牛多，出嫁连件像样衣裳都没有。白眼狼，有你哭时候。沈念，你别得意。他把这里当家，我们就把他当宝。没事了。闺女，妈在呢。22年，从没人这样护过我，这里是我的家了。你不是说秦家穷的叮当响吗？那院子、药材、腊肉，那叫穷。我也是听人说的。他身上那件衣裳，我只在镇上见过，凭什么他穿得上，我穿不上？当初是你死活不嫁，躲到邻居家说不认识这门亲，现在倒怪起我了。我那不是听你们说他穷，他脾气臭吗？谁知道他是那个样子？我在顾家净受气了。你不就是做个饭、洗个衣裳，哪个媳妇儿不是这么过来的？可是你想想，你姐在秦家看着好，可她得跟着上山采药，山路磨出血泡，你能受得了？顾家再怎么说也是城里，你出门买菜
人家叫你城里太太，你姐呢，出门就是泥巴路。也是，他再怎么样也是山里人，顾家再怎么样也在城里。就是，你在顾家出门摆怒路，他在山里天天踩泥。是啊，我干嘛跟他比？我就是城里太太，只要把顾磊拴住，好日子长着呢。这才对，他沈念一辈子在山里啃泥巴吧。爸，过了这么多年，我终于有家了。你放心，我现在过得很好，婆婆对我好，阿言也对我好，不用惦记我了。哭了吧？这孩子以前吃了多少苦，咱不知道，他不说，咱不好问。但你心里有数，她嫁过来不是来受苦的。我知道。明天带她去山里转转，别老闷在家。好。阿念，进来。你哭了？没有。骗人。喝吧，妈熬的，放了红枣，甜。甜，心里胃里都甜了。别哭了，往后有妈在，有你男人在，没人敢欺负你。好，秦言，谢谢你。要进山了？昨天看了几个地方，菌子和药材该找了，去采点山货回来。采山货？嗯。我能跟你一起去吗？想去。想。我从小到大还没进山采过山货呢。阿言，带你媳妇儿去玩玩，别急着回来。知道了。陆华，采我采过的地方。嗯。我没事。脚崴了没？你小心点，我去那边看看。我身上有刺吗？这是啥呀？好漂亮啊！捡到啥了？你看，这个蘑菇好特别，我以前从来没见过。这个蘑菇好漂亮，能吃吗？这不是蘑菇，这是灵芝。啊！野生的赤金，品相这么好，能卖不少钱。值钱？城里药铺收这个，这么大的，运气好的话能卖100来块。100来块？那能买多少布啊？再找找，说不定还有。阿言，咱今天是不是发财了？发财了。那咱再找找，说不定还有。好。这边差不多了，再往前走一段，那边的山涧旁常有野兔出没，晚上让妈给你炖兔肉。好，妈做什么我都爱吃。阿言，你怎么样？没事，砸了一下而已。你为什么要替我挡？你万一……没有万一，你没事就行。吓傻了？没有，在家的时候我摔脱皮都没人问一句，可他被那么粗的树枝砸了，却只问我有没有事。村里人都说我嫁到龙王里要吃苦，可他们根本不知道他有多好。你衣裳脏了，我给你洗洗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你坐这里。他身材怎么这么好？看啥呢？没看啥，
我在看那边的花。花在我身上？我想看就看，反正是你男人。你说啥？阿年。这哪来的？被你吓得撞过来的。我才不信！走吧，再待下去，这山里的野味儿都要被你迷上来了。那只野鸡明明是自己撞过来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知道这野鸡值多少钱不？不知道。很贵吗？野鸡营子能卖钱，肉也值钱。这么一只拿到镇上，少说也值个10几20块。10几20？就这一只鸡？我在这山里打了这么多年猎，一网下去都不定能逮住这么大的野鸡。你倒好，站在这儿，它就自己撞过来。瞎猫碰上死耗子呗。我在这山里活了26年，头一回见野鸡自己撞上来。阿念，你就是福星。我哪是什么福星？我在家的时候，苏翠芬老说我命不好。那是她有眼无珠。谢谢你嫁过来。你别这么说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以后跟着我，不用怕。我虽没啥大本事，但绝不会让你再受委屈。这是我20几年第一次听到有人说谢谢你，第一次有人说你是个福星。老板，看看这个。哟，野生的赤鳞，品相不错啊。在哪儿采的？后山。这2朵我给你算算，大的20，小的10块，一共30。再看看这个。这是墨玉，这么大一块的，你从哪儿弄来的？我媳妇儿捡的，头一回来山里就在溪里摸着了。头一回来就捡着墨玉了，姑娘，你这手续，我在镇上收了20年山货，这么大块的墨玉就见过2回。我就是运气好，这是福气。这一带的山里，好东西早就被人摸走了，你能捡到这个，那是山神赏饭吃。这块墨玉，我给你200，品相太好，我也舍不得压价。200，加上刚才的30都230了。还有呢。这也是你们今天弄的？自己撞过来的，砸我媳妇儿脚边了。姑娘，你是山神派来的吧？老板，您真会开玩笑。我不是开玩笑，我半辈子头一回见野鸡自己撞上来。你这媳妇儿有福，阿叶，你娶对人了。这只野鸡品相好，给你算30。行，灵芝30，墨玉200，野鸡30，一共260。给我干啥？今天这些东西都是因为你才捡到的，肯定得给你。哈哈哈，这话说得对，就该你媳妇儿管。 22年来，我手里从没同时握过超过10块钱，可他给了260，眼睛都没眨。那我请你和妈吃好吃的。好。买点布吧，妈说做几身衣裳，你衣裳都旧了。我来买。不用你的钱，我有。可那是你的钱。今天进山的钱都是你的，你想怎么花都行。买布的钱我另出。来2张棉布，要那匹碎花的。他把钱都给了我，还自己掏钱给我买布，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哎呦，今儿个过年了，这么丰盛！妈，今天我和阿燕进山挣了钱，给您也补补。好好好，快坐下吃。多吃点，看你瘦的，以后天天给你炖肉吃。妈，够了，你也吃。我吃菜就行，肉给你们吃。念念，你得补好身子，早日让妈抱上大孙子。
我不爱吃兔肉。对对对，他不爱吃。阿念，你帮他吃了。阿言，你睡了吗？没。今天谢谢你。谢啥？谢谢你带我去进山。以后天天带你进山。好。饭呢？饿死了。什么玩意儿，难吃死了！我做了红烧肉，你尝尝。不吃了，外面吃过了。你衣领上是什么？什么东西？你看错了。我没看错，那是女人的口红。喊什么喊？丢不丢人？妈，你看看他出去找别的女人。谈生意应酬蹭上的，大惊小怪。你能有什么生意？你天天出去赌。再说一遍。行了，男人外面应酬有点印子，怎么了？你不先反省自己，倒怪男人。你要是做得好，男人能往外跑，自己拴不住，怪谁？出去透透气。娶个乡下媳妇儿，饭做不好，男人看不住，还学会顶嘴呢，真是倒了8辈子霉。小红叶，她外面有人了，婆婆不帮我，还怪我。哎呦，你这是咋了？谁欺负你了？妈，顾家不是人了，他们欺负我，他外面有人了，衣领上有口红印儿。什么？他敢？我就问了一句，他拍桌子骂我。他那个妈说我没本事，圈不住男人。妈，我受不了了，我不回去了。顾家太过分了，嫁过去才几天就敢这样。别哭了，妈给你做主。明天我去顾家，问问他们凭什么欺负我闺女。哟，还真跑回来了。你来干什么？接我媳妇儿回去啊，丈母娘。怎么，嫁出去的闺女还想赖在娘家？我不回去，你外面有人了，你妈还骂我，我死也不回去。不回去？行，把我家彩礼还回来。定亲800块彩礼，加2匹布，1对银镯子，4盒点心，加起来少说1000，还回来一拍两散。不还，跟我回去。哼，3天，记住了。妈，那彩礼钱呢？拿出来还他，我不回去了。那钱拿给你弟弟说亲用了。什么？你弟弟看上邻村姑娘，人家要1000块彩礼，咱家凑来凑去就用了你那笔钱。那是我的彩礼钱，你们凭什么用？你嫁都嫁了，钱就是娘家的。你弟弟娶媳妇是大事儿，你当姐姐的不该帮。爸，你倒是说句话啊！你妈说的对，那钱给大强说亲用。我受了欺负跑回来，他们不帮我，还吞了我的彩礼，回去就要继续受气，不回去要还钱，可我拿什么还？锦绣啊，要不你先回去，顾莲那孩子年轻气盛，过几年就好。回去？他外面有人了，我怎么回去？妈，让姐替我嫁到顾家去，这婚约本来就是他的，顾家那份婚书上写的是他的名字。你姐已经嫁到秦家了，让她回来，让她去顾家。山里吃苦不如去城里。妈，你去跟她说。那秦家那边怎么办？秦家穷的叮当响，有什么好待的？她肯定愿意回来。行，明天去龙王猎。凭啥你在山里享福，我替你在城里吃苦？这婚约本来就是你的。拿的什么？给你的。这是山上冷，手容易冻，用上次野兔皮子续了点毛，缝了个暖手带，你揣怀里，手就不凉了。什么时候做的？这几天晚上你睡了以后，我点灯缝的。哟，阿念给你做的，我看看。藏什么？我又不抢你的。这针脚比镇上卖的都好。阿念，你这手可真巧。妈，别夸了，我说的可是实话。
阿晨，你娶了个好媳妇儿，知道不？行了，赶紧进山，早去早回。阿念路上小心。知道啦，很暖和。那就好。嘴硬心软，跟他爹一个样。今天不去采药，那去哪儿？后山深处，前几天下的套子套到一只寄走的痕迹，今天去追。我跟你一起去。打猎不是采药，路远陡还有危险，你在这等我。你说过以后进山都带着我的。打猎苦，怕你受不了。你受得了，我就受得了。我帮你扛箭筒、背药篓，你在前面走，我跟着。你说了要带着我的，不能说话不算话。行，带着你，但不许逞强，我说停下就停下。好。背着，装点干粮和水。带上，路上吃，别饿着。谢谢妈。去吧去吧，小心点。哟，阿衍，今天进山，这是你媳妇儿？阿衍，打猎带女人不吉利，山里规矩你忘了？就是，野物闻到生人气就不出来了，你能打成什么？谁定的规矩？啥？女人进山不吉利，谁定的？老一辈传下来的。老一辈还传女人不能上桌吃饭，你妈你媳妇儿上不上？还传裹小脚，你闺女裹不裹？你强词夺理！我妈跟我爸采了大半辈子药，哪次空手回的？你们嘴上敬重老一辈，心里装的啥自己清楚。我媳妇儿进我的山，我说了算。她是我秦家的人，谁敢再多嘴，别怪我翻脸。他又在人前护着我，累不累？不累。前面是芥子常出没的地方，你跟在我后面，别出声，脚步放轻。刚走不久，应该在附近。嘘，怎么了？太小了，是个崽子，让他再长长。他打猎却不打小的，这个人比我想象的温柔得多。就在这片，你等着，我去前面看看。我能跟你一起吗？行，不许出声。打中了，死了吗？一箭穿胸，没受罪。30多斤，够吃一阵子。怕不怕？你在，我就不怕。走吧，天黑前下山。这你打的？这么大一只，你运气也太好了。我媳妇儿跟着，运气好。这小子真是娶了个福星，碰巧罢了。哎呦，这是季子，你们打着的？这么大一只，阿衍你可真行。阿念跟着，打什么都顺。我说什么来着？阿念就是福星，他一来啥都往咱家跑。闺女，你真是咱家的宝。他来了以后，家里真的不一样了。明天做红烧剂子肉，好好补补。那皮子能卖不少吧？这秦家哪里穷了，比顾家空壳子强多了。锦绣，你姐日子好了，咱不能白来，你上去说几句好话，唬住她。这秦家的婚事必须让她换回来。姐，我和妈来看你了，你最近过得好不好呀？哟，亲家母又来了，串门还是挑事儿？哎呀，亲家母，我们可是专门来看阿念的。锦绣特意从城里给他姐带了东西。姐，这是我在城里挑的，专门给你买的。城里时兴这个，
你戴上肯定好看。丝巾有啥稀奇的？山里风大，戴这个也挡不住冷。阿念，妈昨晚给你做的，山里风大，以后出门戴上，暖和。妈，您什么时候做的？你每晚点灯给阿言缝暖手带，我就点灯给你缝帽子，咱娘俩谁也别闲着。兔毛帽子，她婆婆亲手做的，我在顾家连个线头都没人缝，这秦家本该我嫁进来。婶子，锦绣，进来坐吧。哎，好，还是阿念懂事儿。姐，你真好，我就知道你心里有我。姐，你在这儿天天吃这些？也不是天天。阿言打了猎物，或阿念采了山货，就吃好点儿。不过阿念嫁过来后，家里没断过肉。阿念真有福气，这伙食比城里都不差。那是，我儿媳妇在我家顿顿是好的，不像有些人娶媳妇回去当牛做马。够了，你自己也吃。我不爱吃这些。不吃了，我去麻将馆吃。凭什么？山里吃的比城里好？婆婆当亲闺女宠，男人当宝贝疼，这一切本该是我的，我要拿回来。姐，你就不想出去看看？城里多热闹。不想，山里挺好，可连个像样铺子都没有。阿念要什么？阿眼去镇上带。上回专门买绣花线，跑了好几家才找全颜色。他专门给沈念买绣花线，顾磊连家都不回。天不早了，山路不好走，你们今晚住下，明早再回。哎，好，阿念懂事儿。没想到秦家条件这么好，这次不达目的，绝不回去。你和他们睡屋里，我去堂屋打地铺。哎呦，真是麻烦女婿了。行了，别装了，什么时候把婚约还回来？你在说什么？姐，别装了，秦家这门婚事是我的，我后悔了，我要嫁回来。从小到大，什么好东西不是让给锦绣？糖、新衣裳、上学的机会，这次也让了吧？以前是我愿意让，这次不一样。有什么不一样？要不是我不要，你能嫁秦家？你捡我便宜，现在还回来天经地义。从小到大我让了多少回？糖、新衣裳、爹留的玉佩都让了，可这婚约本来就是我的，白纸黑字写我名字。信不信我现在告诉秦烨，我才是他本来的媳妇儿。秦烨，你听到了？姐夫，不，安言，我才是跟你有婚约的人。当初我爸定的就是我，是我姐非要抢着嫁过来。锦绣，你说什么？是你逼我换嫁的？你胡说！是你眼红顾家不想嫁山里跟我换，现在看秦家日子好了又不认账。阿念啊，你怎么能这样？当初是你哭着求我说不想嫁山里，让锦绣替你，现在倒打一耙。你摸着良心说，是谁把我从灶台前拽出来说不嫁就离开沈家？是谁把婚书塞到我手里说不嫁也得嫁？我在你家干了12年活，没穿过一件新衣裳，没吃过一顿饱饭，你们现在说是我抢的？从小到大我让了你多少回？糖让给你，新衣裳让给你，可这回我不会让。我跟他拜过堂了，我就是他名正言顺的媳妇，谁来了我也不让。姐，你凭什么不让？我比你漂亮，比你会说话，在城里住过，见过世面。阿言，咱俩才门当户对，她一个土丫头根本配不上你啊！说完了。说完了就出去，我要给我老婆洗脚了。洗脚？你给她洗脚？我不管当初婚约上写谁的名字，我娶的是念念，她才是我媳妇儿，这辈子我就认她。凭什么？她有什么好的？我比她漂亮，比她年轻，我……出去，别让我说第3遍。大半夜不睡觉，在我家吵什么？嫌我秦家庙小？亲家母，你误会了。我耳朵可没聋，你们说的话我隔着墙都听见了。你摸着良心说，当
初谁把阿念塞到我家的？连件像样的嫁衣都不给，阿念穿一身补丁就嫁过来。现在看我家日子好了，想把人换回去。你们沈家脸皮比城墙还厚。还有你比阿念漂亮，比阿念年轻。我呸！你脸上粉比城墙厚，心里装的什么毒自己清楚。阿念在你家干了12年活，手上全是茧子，没一件好衣裳。你倒穿金转衣秀腿嗑瓜子，还要他换嫁，你还有脸说他抢你的？你一个外人，凭什么管我们家的事儿？外人，阿念是我儿媳妇儿，她的事儿就是我的事儿。你们欺负她，就是欺负我。我年轻时在山里采药，野猪都不怕，还怕你们两个不要脸的？你别乱来！怎么心虚了？抢人家婚事，现在还想把人换回去？我活50年，头一回见这么不要脸的人家。我告诉你们，阿念现在是秦家的人，他的婚事我做主，他的东西我护着。你们再敢打他主意，我可要到街坊邻居那里好好宣传宣传。走，咱们不跟他一般见识。怎么，还想留下来喝碗茶？我家的茶可不招待白眼狼。阿念，没吓着你吧？妈，谢谢你。谢啥？你是我儿媳妇儿，我不护你谁护你？行了，别哭了，快去睡。你媳妇儿今天可是受了委屈，好好哄哄。以后他们再来，我和妈都在，你不用出面。好，22年，从没人这样护过我。今天婆婆护了我，阿言也护了我，原来被人放在心上是这样的感觉。阿言，你刚才说的是真的吗？念念，你听好了，从今往后，天塌下来有你男人顶着，谁也不能再让你受委屈。你娘家那些人来一次我挡一次，来100次我挡100次，我没别的大本事，护住自己的女人还是做得到的。别哭了，你哭得我心里难受。爸，你看到了吗？这个男人说给我顶着天，说不让我再受委屈。从小到大没人跟我说过这种话，今天他跟我说了。老头子，你看到了吗？咱儿子终于会疼人了。以后想哭就哭，哭完了有我给你擦。爸，你放心吧，我找到那个人了，这辈子就他了。咋了？秦家不好惹，她婆婆泼辣的很，指着鼻子骂，我嘴都张不开。那这事咋办？咋办？回去跟顾家说，把锦绣送回去。妈，你说什么？我不回去，顾家那个火坑死也不回。你不回去，彩礼钱咋办？你弟弟说亲的钱已经花了，拿啥还？顾磊说了，3天，要么交人，要么交钱，你让我上哪儿弄1000块？所以你就把我往火坑里推，我可是你亲闺女。锦绣啊，顾磊就是脾气差，年轻气盛，过几年就好了。你回去好好哄他，把日子过起来。过几年，他在外面有女人了，衣领上有口红印儿，你让我回去跟别的女人抢男人？那你说咋办？咱家拿不出钱，你又不回去，难道让讨债的上门？你弟弟亲事黄了，你才甘心吗？锦绣，你就当为了这个家委屈一下。为了这个家，那我的命呢？开门，赶紧给我出来！3天到了，交钱还是交人？给个痛快话！来了，咋办？锦绣，你看，好，我回去。这才对嘛！锦绣，等过阵子妈去看你。想通了，走吧。沈念，你在山里有人挡风避雨，我却要被亲妈推祸火坑，凭什么？我不甘心。走那么慢干什么？等爸太太要抬你回去。那不是沈家小闺女吗？逼姐姐换嫁那个，可不是穿花枝招闪嫁城里，这才几天就这副模样，活该！当初逼人家沈念穿补丁嫁山里，自己穿金戴银上花轿，现在好了，报应来了。听说她姐姐在秦家日子好得很，婆婆疼，男人护，顿顿吃肉。这妹妹嘛，可不，人呐不能太缺德，苛待别人，迟早要还，老天爷长着眼呢。阿念，你这3个月气色好多了，脸上也有肉了。
刚来那会儿瘦得跟小猫似的。是妈做的东西好吃，把我都喂胖了。我可不敢贪功，阿衍天天进山打野味，回来说给阿念补身子，我都跟着沾光。今天山里碰到的，给你补身子。又补？上回的兔子还没吃完。兔肉是兔肉，鸽子是鸽子，不一样。怎么了？哪不舒服？没事，一看到这鸽子，闻到腥味就犯恶心。怪我，不该让你拿。你坐着别动，我去倒水。阿衍，别光倒水，带你媳妇儿去镇上看看，让大夫把把脉。老这么吐也不是事儿。好，我这就去套牛车。这个愣头青，什么都看不出来。去吧，让大夫好好看看。慢点，坐稳了。我没事儿，别这么紧张。老天保佑，可一定要是好事啊！哪儿不舒服？他最近老犯恶心，闻不得腥味，您给看看。大夫，他到底怎么了？吃坏东西了？小伙子，你紧张什么？她是我媳妇儿，我当然紧张。哈哈哈，恭喜，有喜了，2个月左右，脉象很稳。小伙子，没听见你要当爹了？当爹？阿念，你听到了吗？大夫说你有喜了。我听到了。回去吧，好好养着，别干重活，别生气，多吃好的。下个月再来复查。好，谢谢大夫。不用这样，我自己能走。不行，大夫说了，不能干重活，走路也不行。阿言，你手在抖。我高兴。我也是。爸，我要当妈妈了，我的孩子会在爱里长大，不会再像我小时候那样了。阿言，我没事儿，别这么紧张。大夫说了，不能干重活，不能摔着，走路小心。妈，您要出门？对，进城。进城？您一个人？不是我一个人，咱们一家都去。妈，你说什么？我说咱们一家都进城。你媳妇儿怀着孩子，山里湿气重，对她不好。我在城里有一套院子，早收等着这一天。妈，您在城里有院子？不光有院子，阿燕他爹在世时在城里还攒了几间铺面，一直租给别人开药铺，租金都存着没动。本来是给阿燕娶媳妇儿用，后来你嫁过来，我就想着等你们有了孩子，搬到城里去住。妈说了不让我告诉你，怕你觉得咱家显摆。秦家穷得叮当响，山里猎户能有什么出息？闺女，不是妈故意瞒你，是怕你刚来心里不踏实，等你们感情好了再慢慢告诉你。现在你怀了孩子，山里条件到底不如城里，咱们搬过去，你养胎也方便。妈，您对我太好了。傻孩子，你是我儿媳妇，我不对你好，对谁好？行了行了，别哭了，东西我都收拾好了。阿燕，去把你媳妇那几件衣裳拿上，咱们这就走。阿念，这是咱家院子的钥匙，不管住哪儿，这儿都是你的家。不想走？不是不想走，是没想到会是这样走。不管去哪儿，我都跟着你。原来这就是城里啊！我的眼睛都看不过来了。妈，这是咱家的。进来呀，愣着干什么？这就是咱家。阿言小时候在这儿住过好几年，后来他爹不在了，我们才搬回山里，房子一直留着，隔段时间找人打扫，干净着呢。
楼下是堂屋和厨房，我和你阿衍住楼下那间，你们住楼上。那间朝南，采光好，对你养胎好。妈，这些东西都是您准备的？有些是以前的，有些是我这几个月托人置办的。阿衍怕你不自在，不让我提前说。妈，明天我带阿念去买几身新衣裳。还用你说？我早就准备好了。这几件是我在城里百货大楼挑的，找裁缝做的，也不知道你喜不喜欢。要是不喜欢，明天咱再去挑，你自己选。喜欢，都喜欢。妈，我从来没穿过这么好的衣裳。傻孩子，哭什么？以后好日子长着呢。行了，你先歇着，我去做饭。厨房里有新鲜的菜，早上让阿衍去菜市场买的。阿念，以前你在沈家受的苦，以后都不会有了。我知道，3个月前我穿着补丁嫁衣，坐着牛车嫁进一个穷猎户的家，我以为我这辈子就这样了。可是今天我坐在城里的小楼房里，穿着婆婆给我做的新衣裳，肚子里怀着丈夫的孩子。爸，你看到了吗？你闺女终于过上好日子了。洗个衣服洗半天，中午饭还没做，想饿死我们？快洗完了。你那手比老太太还糙，磊磊瞎了眼才娶你。隔壁老李媳妇儿又会挣钱又会持家，你就吃白饭。快去做饭，磊磊饿了。知道了。3个月前我穿红嫁衣风光嫁进城，以为当阔太太，现在我连顾家一条狗都不如。拿去，别又想偷藏。买了菜赶紧回来做饭。哎，你听说了吗？龙王岭那个秦家在城里原来有大院子，好几间铺面呢。人家才是真正的有钱人，一直在山里住事低调。真的假的？那沈家大闺女嫁过去不是掉进福窝里了？可不是嘛，婆婆对她像亲闺女，男人疼她疼得要命，现在又怀了孩子，搬到城里来住了。那大院子我路过看了一眼，气派得很。那沈家小闺女可就惨了，当初抢着嫁进城，现在听说在婆家天天挨骂。城里大院子，气派。沈念住进了城里的大院子，而我拿着这几张毛票，连肉都买不起。阿念，这件男孩女孩都能穿。妈，您又做了一件。小孩子长得快，不多准备几件怎么够？妈，这石榴树长得真好。你公公当年种的，石榴多子，图个好兆头。怎么没喝完？太甜了。今早看到有卖的，想着你最近爱吃酸的。好吃。就是觉得太幸福了，有点不真实。真的，比震惊还真。爸，你看到了吗？你闺女有疼我的婆婆，有爱我的男人，肚子里还有个小生命，我有家了。进屋吧，凉了。老头子，咱儿子终于有人疼了，咱家终于像个家了。